市永和区19日凌晨经传枪响，一名从事灵谷塔业务的31岁郑男，18日晚间带女友27岁黄姓女子到台北市中山区某男模店庆生，直到19日凌晨才结束。郑男驾驶名车在黄女返家途中，在中和太和街被警员发现未系安全带，上前示意拦截，但郑男却加速往永和中正路方向逃逸，途中因路况不熟，开进死巷子内。郑男发现无法前进，竟然倒车企图冲撞尾随的警员，警员则立即掏枪对左前轮连开4枪，导致车辆无法继续行驶，郑男才乖乖下车。警方在郑男身上闻到酒味，又在车上搜出毒品 K 他命，因郑男不愿配合酒测，又沿途蛇行、闯红灯等多项违规，警方依法开出16张罚单，初步罚金超过25万元。警询后，依公共危险及毒品罪，将郑男及黄女两人移送新北地检署侦办。对不起，再一点点，有点久，你要喝酒是不是？没有。没亮灯了呢。真的没有。喝一瓶而已。一瓶哦。对。好，那再一次好不好？深呼吸，一次就吹到底。应该喝很多，应该你不止一罐啤酒。安全帽呢？对不起，再一点点，安全帽。戴证件。抱歉，因为我朋友去戴。有点久，你要喝酒是不是？没有。你不是去一起去玩吗？还是？对，就在隔壁而已。可以亮灯了呢。真的没有。其实你刚讲话的时候就有点酒味。你是喝什么？啤酒吗？喝一瓶而已，一瓶哦。对，你什么时候喝的？现在几点？应该1点多了。1点多，哦，应该差不多退了。好，那再一次好不好？深呼吸，一次就吹到底。你应该喝很多，你不止一罐啤酒。啊，上车。好哦，好冷哦。